同学们好，我是北京八中陈军老师。前几节课我们一起学习了解一元二次方程的几种方法。这节课呢，我们共同来探究解一元二次方程的新的方法——因式分解法一。首先呢，我们来回顾一下什么是因式分解。因式分解是把一个多项式化成几个整式乘积的形式的一种恒等变形。它是把多项式由最终运算加减变成乘法的一种恒等变形，在代数推理中它的作用很大。因式分解呢，根据多项式的特点有不同的方法。那么我们下面呢来看几个小题，我们来共同的来进行因式分解。将下列各式因式分解：一、x 方减 3x。通过观察，我们发现这个二项式各项都含有相同因式 x， 提供因式 x 以后 ，x 倍的 x 减3就是因式分解的结果，这就叫提供因式法因式分解。第二题 ，y 方减36， y 方就是平方项，36等于6的平方。那么 y 方减6的平方应该是平方差的形式，由平方差公式可得 y 减6乘以 y 加6，完成了因式分解。第三题 ，m 方减 4m 加4，这是一个三项式。那这三项呢没有公因式，那么我们进一步的观察这三项的特点 ，m 方就是平方项。4呢是2的平方，也是一个平方项。那么中间的 4m 呢，正好是2倍的2乘 m 的乘积，所以呢，这三项正好满足完全平方式。由完全平方公式可以因式分解，得出 m 减2差的平方结果。那么这是一种相同因式乘积的形式，也是因式分解的结果。那么刚才这三个题中呢，我们应用到了提供因式法和运用平方差完全平方公式来因式分解的方法，这些呢都是我们因式分解常用的方法。那么因式分解对于我们解一元二次方程有什么作用呢？下面我们一块儿来看一个实际的问题。根据物理学规律，如果把一个物体从地面以10米每秒的速度竖直上抛，那么经过 x 秒，物体离地的高度单位 m 为 10x 减 4.9x 方。你能根据上述规律求出物体经过多少秒落回地面吗？精确到 0.01 秒。我们知道，解决实际问题，我们首先应该先把实际生活中的这个一些信息呢，把它翻译成数学的语言，然后建构数学的模型，这样呢更便于我们利用数学的知识来解决问题。那么通过审查这个题的已知条件，我们发现，其中重要的信息应该是，经过x 秒物体离地的高度可以用 10x 减 4.9x 方这个代数式表示。那么问题是物体经过多少秒落回地面？那么落回地面它的数学含义是什么呢？结合离地的高度，我们已经用代数式表示出来了。那落回地面，那显然应该是离地高度的值应该等于0。这个根据题意，我们可以设物体经过 x 秒落回地面，这时它离地面的高度为0，所以可以得到 10x 减 4.9x 方等于0。这也就是一个关于 x 的等式，就是一个一元二次方程。那么我们只需要解出这个一元二次方程的解，就可以得出问题的答案。那么思考一下呢，我们当然可以用配方法或者公式法来求出这个方程的解。
那么我们能否还能找出其他的方法来解这个方程呢？那么我们观察方程一的特点，那么方程一的右边是0，左边呢可以因式分解，因为左边是没有常数项的，就是 x 的2次项和1次项。那么我们把 x 作为公因式提取出来，它就等于 x 倍的10减 4.9x， 等于0。所以方程一呢可以通过因式分解得到这个两个因式乘积为0的形式。根据数的运算规律，如果 a、b 乘积等于0，那么 a 等于0或 b 等于0。那么应用这一条规律呢，那我们可以把这个 x 乘以10减 4.9x 乘积为0，得出新的一个形式。那么也就是得到了 x 等于0，或者10减 4.9x 等于0。二式。那么二式呢，实际上就是两个一元一次方程。那么我们解出两个一元一次方程的解，可以得出 x1 等于0，x2 应该等于是49/100，约等于2.04，得出了问题的答案。那么由上述的解题过程中，方程一变形成为方程2的过程，对你有什么启发呢？我们来看，实际上这个解法中就是应用了因式分解，把一个一元二次方程转化为了两个一元一次方程，达到了降次求出一元二次方程解的目的。而且这种过程非常简洁，所以呢，通过这个问题，我们实际上是又得出了一种求一元二次方程解的新的方法。这就是我们课题所说的因式分解法。那么什么是因式分解法呢？先进行因式分解，使方程化为两个依次式的乘积等于0的形式，再使这两个依次因式分别等于0，从而实现降次。这种解一元二次方程的方法叫做因式分解法。那么因式分解法的理论根据就是数的规律，也就是 a、b 等于0，那么 a 等于0或 b 等于0。那么应用因式分解法解一元二次方程的关键是能否将一元二次方程转化为两个依次因式乘积为0的形式。下面呢，我们通过例一具体来看一看如何应用因式分解法解一元二次方程。好，例一，解下列一元二次方程：一 2x 方加 3x 等于0。那么根据刚才的因式分解的方法的总结呢，我们可以知道，应用因式分解法解一元二次方程的关键呢是使方程能够变形成为这个两个依次因式乘积为0的形式，就是能否因式分解而且呢进一步乘积为0。那么第一个方程呢，我们来观察这个方程的特点，我们会发现呢，实际上它就是2次项和1次项的和，没有常数项，常数项为0，然后右边等于0。因此呢，我们还是应用提供因式的分解方法，可以把一个方程因式分解得到 x (括号 2x 加3等于0，完成因式分解，而且乘积是0。于是呢，由因式分解法可得 x 等于0或者 2x 加3等于0，得到了两个一元一次方程。那么解出这两个一元一次方程，可以得到 x1 等于0，x2 等于负3/2。所以第一题我们实际上是提供因式的方法因式分解以后得出了问题的结果。
2倍的 y 减3括号等于3y括号 y 减3。我们还是由观察方程的特点入手。那么这个方程呢，左右两边呢，明显的都含有相同的因式 y 减3。那么具备相同的因式，那我们显然还可以把它作为公因式提取出来，然后因式分解，达到降次的目的。所以因式分解可得 y 减3，公因式提出来，左边等于2，右边等于3y。但是呢，3y 通过一项移到左边来，所以要变号。所以呢，应该是 y 减3括号乘以2减3y的乘积，右边等于0。所以呢，在这个移项的过程中，一定要特别注意符号，要变号。那么下面呢，可以得到两个依次式乘积为0的形式，所以我们进一步的就可以得出 y 减3等于0，或2减3y等于0。解出这两个依次方程的解，y1就等于3，y2等于2/3。所以呢，我们在观察1元2次方程的时候，如果有公因式，那首先我们是先要把公因式提取出来，加以利用的。我们再看第3题 ，x 方加4等于4x。那么这个方程的三项呢，显然没有公因式可提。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应该是可以把它的三项集中在一起，让另一边为0。这样的话呢，我们来看看这三项有没有共同的可利用的特征。所以实际上呢，应该是我们可以把 4x 移到左边去，就得到了 x 方减 4x 加4等于0的形式。那么左边这三项呢，x 方就是平方项，那4呢是2的平方，而 x 和2乘积的2倍正好是 4x， 所以呢左边这三项实质上就是完全平方式。所以呢，我们可以应用完全平方公式因式分解，来达到因式分解的这个目的。所以呢，原方程可得到 x 减2差的平方等于0，于是得 x 减2等于0，x 减2等于0。因为它是两个相同的因式的乘积，所以呢，应该也是能得到两个一元一次方程的这个结果。那么这两个方程的解都是2，所以最后1元2次方程的解是 x1 等于 x2 等于2，也是两个解。所以呢，当我们把一个1元2次方程能够写成一个完全平方等于0的形式时，那它的解一定是两个相同的解，大家一定不要丢解只写一个。第4题 ，x 减2的差乘以 x 减1的差等于2。那么我们还是从观察这个方程的特点入手。那么这个方程的左边呢，已经是两个因式乘积形式了。那这个方程下面能不能直接应用因式分解法来做呢？观察它这个的结果等于几？它的乘积结果是等于2，并不是0。那么乘积等于2的两个数，实际上是有无数多种的。你比如说1乘以2等于2，1/2乘以4也等于2，-4乘以-1/2还等于2。也就是说，乘积等于2的两个数，实际上我们得不出它的
具体的特点，无法去求出它们的解来。那么类似的，如果乘积不等于0，是其他的数，那么一样是不能够确定两个数的关系的。所以呢，方程现在的特点，它是乘积等于一个不为0的数。那么这样形式的方程，我们不能照搬乘积为0的这个因式分解法的解题思想。那这样的方程我们怎么去解呢？那么我们只能够把乘积乘开，进一步的整理，然后呢再看有没有其他的特点可以利用起来。我们来看原方程，把左边这个乘法乘开，那么应该等于 x 方减 3x 加2等于2。那么两边的2抵消以后，那就得到了 x 方减 3x 等于0。那么显然可以因式分解，提供因式，对吧？因式分解可得 x (括号 x 减3等于0，于是得 x 等于0或 x 减3等于0。所以 x1等于0 x2等于3就是方程的解。那么通过这个题我们来总结，那么用因式分解法解一样的方程，必须要满足两个依次因式乘积为0的条件。只能因式分解，那如果乘积不为0，那是不可以的。那么通过刚才例1的4个解答过程，我们来一起总结一下应用因式分解法解一二的方程的一般步骤。第一步，通过一项将方程右边化为0，这样呢可以使各项集中在一起，更便于找出这个特点加以利用。2，将方程左边分解成2个依次因式的乘积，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创造乘积为0的形式，进一步的因式分解来完成。第3，令每个因式为0，得到2个一元一次方程，这样就达到了解一二方程的根本目的，相似。4，分别求出2个方程的解，就得到一二方程的解。好，下面呢我们再来看例2。第2，小华和小丽一起解方程 x (括号 x 减2等于 x 减2。小华的解法是，对于 x (括号 x 减2等于 x 减2，两边同除以 x 减2，得 x 等于1。小丽的解法是，由 x (括号 x 减2等于 x 减2，得 x 减2（括号 x 减1）（括号等于0），从而得出 x1等于1 ，x2等于2。你认为谁的解法是正确的呢？为什么？好，那么我们解方程 x 倍的 x 减2等于 x 减2。像小华的方法呢，两边同时除以 x 减2，因为 x 减2可以为0，方程两边同除以 x 减2，就造成了丢根，所以小华的解法是错误的。小丽的解法呢，是把 x 减2视为公因式，应用因式分解法解出2根，这才是完全正确的。好，下面呢再一起做几个练习题，来检验一下大家掌握方法的情况。用因式分解法
解下列一元二次方程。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一、解一元二次方程的基本思想是将二次方程化为一次方程，即降次。降次的方法是直接开平方或因式分解。二、因式分解法在解某些一元二次方程时比较简便，关键是先将方程一边化为两个依次因式相乘，另一边为零的形式。希望同学们在解一元二次方程的时候，养成认真观察方程特点的好习惯。那么及时发现这个特殊的形式，如果利用因式分解来解决，可以又快又准的求出问题的结果。今天的作业是用因式分解法解下列一元二次方程。好，今天的课就上到这儿，同学们再见。